人正在铁轨边发呆。这时一辆火车急速驶来，车上突然飞出一包东西，正好掉在女人身旁。她好奇地捡了起来，打开一看，竟是一捆捆100元大钞。女人顿时眼前一亮，她急忙找到一处无人的地方，打开仔细地数了数，竟整整有10万元。一辈子从没见过这么多钱，这让女人激动不已。可就在这时，不远处的一名民警突然大声呼喊：“这谁的自行车？”女人被吓了一跳：“谁的车？”“我的。”“小树他妈妈！”“你别过来！”女人说自己着急方便，这才把车停在了路边，下次再也不敢了。民警听后这才离去。可此时的女人怎么也没想到，就是这10万元钱，差点毁掉了他们幸福的家庭。女人名叫玉卓，丈夫书生是个瘸子，儿子又还在上小学，生活的重担就全落到了玉卓的肩上。由于家里贫穷，村里很多人都看不起他们，就连村主任的老婆大脚也时常跟他过不去。这天大脚故意把自家的鸡放到玉卓家菜园子里搞破坏，玉卓也是个狠角色，竟直接把鸡杀了炖了。大脚知道后便堵在玉卓家门口骂街：“哪个不要脸的偷吃了我家的鸡？这个不要脸的东西，你给我出来呀！”与此同时，玉卓正在家里炖着鸡，这香喷喷的鸡肉刚出锅，就听到大脚的咒骂声：“家缺了8辈子的德，真不要脸！吃了让你们噎死，出门让你们吃撞死，下雨天让你们来踢死！”听着大脚的毒的咒骂，玉卓不屑一笑，可大脚还是不依不饶。这一骂就是半个小时。这时玉卓的丈夫书生刚好接儿子放学回来，于是大脚急忙过去将他拦住：“你还管不管你们家的？不偷我家的鸡，你知道不知道？”书生说：“玉卓不可能会偷你们家的鸡，是不是里面有什么误会？而且这乡里乡亲的，你堵在我们家门口骂，这影响多不好。”可大脚还是不依不饶。这时玉卓打开门，将父子俩叫回了屋。“心虚了吧，小偷，吃吧，你吃吧，吃完了你们全家都会打鸣。”然而当书生回到家时，却发现桌上真的摆着一碗香喷喷的鸡肉。没想到打脸来得这么快，刚才还替玉卓百般辩解，却没想到玉卓竟真的把人家的鸡炖了。玉卓从厨房端菜出来，见两人默默地坐着不说话，他给儿子夹了一块鸡肉，可儿子看到父亲的眼神，只得默默地低下了头。这时大脚又在外面叫骂，玉卓也不惯着他，直接夹了一碗鸡肉端了出去，当着他的面把肉夹给了狗吃。这可把大脚气坏了，他开始口不择言地说玉卓的闲话：“你偷人我管不着，偷我家的鸡我就要骂人。”这话确实戳到了玉卓的痛处。原来玉卓年轻时曾有一个青梅竹马的恋人爱军，后来爱军要去当兵，两人约定等他退伍回来后就结婚。可这期间玉卓的家里却发生了变故，父亲突然死亡，弟弟又患上重病，最后在书生的帮助下，玉卓才渡过了难关。之后玉卓为了报恩选择嫁给了书生，两人成婚后爱军退伍回来，为了能够多照看玉卓一点，爱军放弃了城里的好工作，选择离玉卓近一点的铁路当了巡线员。而玉卓对爱军一直存有愧疚，时常会去给爱军送一些吃的，偶尔也会帮他洗洗衣服。只是近段时间来，爱军老是感觉肚子疼痛，玉卓劝他去医院看一下，可爱军说单位刚体检完，等检查结果出来后再说，又不是什么大问题。这天离开前，玉卓跟爱军说，下周他就不过来送鸡蛋了。为什么？是因为说闲话吗？要是怕闲话，我早就一头撞死了。我想去修路，挣点钱。爱军说那活太累了，根本不适合一个女人，要差钱的话他这里有。玉卓明白爱军的心意，但她已经嫁给了书生，就不能做对不起书生的事情。可爱军也没啥坏心思，他之所以选择留在这里工作，也只是想远远地看玉卓一眼就足够了。等爱军走后，玉卓坐在铁路边发呆。就在这时，他捡到了那包100元大钞。本来还满心欢喜的玉卓，结果却被路过的刘警官吓了一跳。他怀着忐忑的心情来到村口，这时死对头大脚又来作妖。现在那是什么社会了？法律社会，随随便便杀别人的鸡那是犯法。玉卓还在想那10万块钱的事，哪有心情理会他。回家后，玉卓慌慌张张地把钱藏进了米缸。饭桌上，他仍是一副魂不守舍的样子。儿子把在学校得的奖状拿给他看，玉卓看后一眼说道：“吃完饭你就去上学。”已经放学了。啊，给忘了。那你吃完饭就赶快写作业。今天我都已经放假了，昨天不跟你说了吗？玉卓的反常表现让书生十分担忧，
他怀疑是妻子跟爱军之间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书生明白，玉镯当初嫁给自己完全是为了报恩，现在爱军已经回来，他觉得是时候成全他们了。第二天，书生找到主任，想让主任帮他在修路队找份工作，这样一来可以为儿子上学攒点学费，二来可以成全玉镯跟爱军的关系。这天，刘警官找到主任，让他协助搜查10万元钱的下落。原来几名罪犯抢了银行的钱，本来一共是40万，几人在火车上分赃时被警察当场抓获。一名罪犯在抓捕过程中慌张地将一袋钱扔出了窗外，而扔钱的范围就在这个村的铁道附近。刘警官让主任秘密搜查，有情况立马向他汇报。与此同时，玉镯打算把10万元钱拿给爱军，让爱军上交后换取进城的机会。可在半路，他的自行车却突然爆胎了。就在玉镯一筹莫展之际，一辆3轮车从后面驶来了。玉镯急忙将其拦下来，可没想到车上坐的竟是自己的死对头大脚。哟，这么大早就奔铁道去？小猪妈，是不是车子坏了？我带你一程。多什么？人家用不着你，人家是干秘密工作的，怕人看见。好歹我这也是做秘密的事儿去，不像有些人，连个炕上的男人都懒得搭理。大脚一听顿时急了，下车便与玉镯互撕起来。你就作吧，你就逼着你们家残废去修铁路。你看看，你把人书生挤兑的连家都不能待了，你还在这白活什么呢？呸！这话确实戳中了玉镯的痛处。她一直在考虑亏欠爱军的事情，可却从来没在意过丈夫的想法。她想等这件事过后，就好好的跟书生过日子。然而当玉镯推着车来到爱军这里时，却正好碰到了警察来找爱军调查。玉镯猜到了是什么事，等警察离开后便问爱军：如果你捡着那10万块，然后交给警察，你算立功不？应该算吧，我都找遍了，连根钱毛都没有。那如果算，你就可以进城了呗。你想什么呢？这道疤啊，是我自己愿意留下来的。而另一边，村主任转头便把兜钱的事情告诉了媳妇大脚。大脚一听竟有10万元钱，顿时高兴极了。晚上他便打着手电筒连夜在铁路边寻找。不料这时玉镯却推着车刚好从爱军那里回来，大脚慌忙躲避间却是一不小心扭到了脚。谁在那儿叫什么叫？没见过你妈！我说的，这大晚上不睡觉的，除了野狗没。你以为你是什么好东西？半夜3更不睡觉跑出来，一天不见都熬不住。玉镯根本不想搭理他，可就在他准备转身离开时，却听到大脚疼痛的哀叫声。虽说两人是冤家，但这大晚上的，一个女人在这荒郊野外，玉镯放心不下，于是下去将大脚扶了起来。两人一瘸一拐地向家里走去。玉镯的以德报怨让大脚无比的愧疚。谁也别说用不着谁。两人的误会就这样解开了。第二天一早，爱军来找玉镯问10万元钱的事情，可正好玉镯送儿子去上学去了。于是书生把爱军拉进了屋，他告诉爱军，如果喜欢玉镯，以后就好好的对她，自己心甘情愿的退出。你说什么呢？我根本就没有那个意思。我这辈子就是不结婚，我也不可能打玉镯的主意。中午书生又拖着病腿在地里卖力的干活，村民都劝他不要逞能，可他就是不听。这都是玉镯闹的，要不是爱军那小子跑到你们家，你说你能像现在这样吗？不久玉镯听说后也来到地里，看到书生这个样子，他气不打一处来。既然书生怀疑他跟爱军的关系，那他今天就当着村民的面把这件事情说清楚。你是不是要跟我离婚？你是不是要让我离开这个家？我过去是跟爱军有过一段，可我们什么都没有过。你王书生娶我那一天，我是不是个活花大姑娘？我再问你，结婚以后，我做了啥对不起你的事儿没？书生说他想跟玉镯离婚，并不是因为他不相信玉镯，而是因为他不想再拖累玉镯了。我既然嫁给你了，我就是你王家的人，我这辈子就是你王书生的媳妇儿。经过这件事后，书生也看出了玉镯的真心，从此之后他再也不提离婚的事情了。这天刘警察又找到主任，原来根据铁路的测量以及罪犯的证词，警察断定罪犯扔钱的地方就在方圆2公里范围内。可这地方警察已经排查了好几遍了，却还是没有找到钱的下落。这钱肯定是被路过的村民捡走了。警察让主任排查一下，这几天有没有村民去过那个地方。
主任想了想，玉卓去找爱军时好像要经过那里，他急忙来到玉卓家询问情况，却不巧玉卓已经去找爱军了。与此同时，玉卓已经来到了爱军这里，看到爱军病重的样子，玉卓想陪他去医院看一下，可爱军却说等有空后再去。接着爱军问玉卓到底捡到那10万元钱没有。你先告诉我，捡着那些钱算不算立波？为什么就是现在把钱交出去了？也晚了。爱军说警察在这里搜了这么多遍都没有找到，如果现在忽然把钱交出去了，那无异是说明他私藏赃款了。两人说话间，这时外面传来了一阵警报声。玉卓一看是警察来了，害怕自己露馅，他急忙从爱军这里离开了。半路上，玉卓又碰上了匆匆赶来的主任。主任问玉卓有没有在铁路边捡到过钱，玉卓连忙说没有。看到玉卓慌张的模样，主任劝告他：我这可都是为你好啊！你要是捡着那个钱呢，就赶紧交出来，那是赃款，你捡的钱那是要坐牢的。听到说要坐牢，玉卓吓得急忙跑回了家。晚上，玉卓偷偷地来到厨房，从米缸中拿出那10万元钱，仔细地数了数后，想起爱军和村长今天说的话，他决定明天就把钱交给刘警官。第二天一早，玉卓骑上自行车来到派出所，可派出所的工作人员说刘警官已经去县公安局办事去了。于是玉卓又坐车赶往县里，可县公安局的值班民警说刘警官刚出去，让他吃完中午饭后再来。玉卓刚好趁这个时间到医院去帮爱军去体检报告，然而医生接下来的话却让玉卓彻底懵了。我们初步诊断啊，他得的是癌症。癌症？对，而且是晚期了。医生告诉玉卓，必须马上让病人来医院做手术。这得花多少钱呢？我估计这几个月全下来也要7、8万块钱。玉卓一听顿时懵了，这7、8万元对他们来说可是天文数字啊！为了给爱军治病，玉卓又改变了把钱交给警察的想法。他赶紧回去找爱军，却被同事告知爱军已经住院了。咋了？为啥去医院？吐血。昨天正好警察来这里调查案子，正赶上他大口吐血，就有警车把他送县医院去了。与此同时，村长越想越觉得不对劲，他找到刘警官，把玉卓可能藏钱的事情告诉了他。刘警官随后把书生叫来谈话，他告诉书生，如果玉卓真的捡到了钱，就让他赶紧上交。从法律上来说，3天时间已过，就算现在把钱交出来也有贪污的嫌疑，但如果要被查出来，那后果就更严重了。回到家后，书生忐忑不安，他在厨房翻箱倒柜，可1分钱也没找到，不过却让他发现了绑钱的纸条。晚上，玉卓失魂落魄地回到家中，他把钱又放回到了米缸，一边是道德和法律的底线，一边是初恋情人的生命安危。玉卓左右为难，痛苦不已。晚上睡觉前，书生问玉卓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他，玉卓谎称没有。接着书生若有所思地说：玉卓，咱们这个家还是你说了算，不管以后出了天大的事儿，有王书生顶着。第二天一早，玉卓又从米缸中把钱拿了出来，随后带着钱出了门。经过反复的分析调查，主任和刘警官怀疑必定是玉卓捡到了钱，两人偷偷地跟在玉卓身后，想看看他到底要带着钱去哪里。可没想到这一跟就跟到了医院。玉卓找到爱军，安慰他好好治病，钱的事情不用操心，他已经准备好了。爱军这一听就知道钱是被玉卓捡了，他告诉玉卓赶紧把钱交给警察。可玉卓为了给爱军治病，说什么也不愿意。他拿起包准备去收费处交钱，不料这时刘警官和村主任已经来到了病房。爱军见状急忙将藏钱的罪名揽到自己的身上，可没想到当刘警官打开包袱时，几人却顿时傻眼了，10万元钱竟全都变成了冥币。这下好，沾包了吧？捅大娄子了吧？就在几人一头雾水时，一个民警走了过来，他说10万元钱已经找到了。怎么找到？是一个叫王书生的农民主动交到派出所。原来为了帮玉卓摆脱嫌疑，书生在昨天晚上偷偷把钱调包了，并且又在今天早上玉卓出门后，拿着那真的10万元钱到警察局自首了。钱是我捡的，我主动交工，1分都不少。害怕玉卓受到惩罚，书生选择替玉卓扛了下来。好在钱已经找了回来，所以最后警察也没有惩罚玉卓。临走前，刘警官告诉玉卓，由于爱军工作出色，且连续5年来都是铁路上的先进工作者，所以这次他的治疗费全都由铁路出了。你是说爱军有钱做手术了？对，不光是手术费，
包括他的医院看病，所有的费用全部由我们负担。玉卓听后高兴极了，看到爱军已经得到了治疗，玉卓也终于放下了心里的负担，和书生高高兴兴地回家去了。后来玉卓又在58同城上找到了一份好工作，一家3口过起了幸福美满的生活。案子就这样结了。虽然玉卓捡到钱后没有第一时间上交，但作为普通人，总会有个思想斗争的过程。但好在结果是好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你捡到这么多钱，你会怎么办？